虜になってしまえばきっとこの夏は充実するのもっともう戻れなくたって忘れないで现在出门去跟我的好闺蜜一起吃饭，是我7年的好基友，她带着她的女朋友。哎，今天没有想到我有今天，今天我要去当电灯泡了。大家好，我是你们的 DJ 小可。这个东西太好玩了。喂，电音。接下来我们试一下这个音效。这个是男变女。这个是女变男。这是电话音。这是喊麦。这个是 KTV。这个是大混响、中混响、小混响。我决定了，以后我就用这个声音拍视频。太有磁性了，天哪，掌声。这个东西好好玩，它还有好多，听，这是轰笑。哎呦，亲嘴。耳光。乌鸦。怎么还有打枪的声音，太奇怪了。接下来由我为大家演唱一首《夏天的风》。夏天的风，我永远记。清清楚楚地说你爱我。我看见你苦苦的笑容，也有腼腆的时候。夏天的风，我永远记得。过头发，穿过耳朵，你和我的先锋，轻轻说着。长按点赞，一键三连，谢谢大家，拜拜。